大家好，我是伊甸基金会执行长钟彦斌。过去我曾跟着服务团队到偏乡地区看事，看见许多独居的长辈因为交通不便，距离遥远，1个月可能只出门2-3次，更多的时候是足不出户。这时候伊甸每天的送餐、慰问关怀，就是长辈们一天之中唯一的说话对象。我想伊甸能做的、要做的，就是倾尽全力陪伴有需要的长辈和身障家庭，在坠落黑暗前稳稳地接住他们。社会服务工作单靠伊甸的力量是无法完成的，特别是在普发现金之际，若行有余力，期盼您定期捐款支持，成为伊甸各项服务那个稳定的力量。岁末年终，也祝福你阖家平安，新年快乐。Hello， 大家好，我是放星球的铃铛姐姐。今天由我来陪小朋友一起看书。我现在拿着的书啊，是《森林里的礼貌运动》，是小熊出版社出版的，图片是佛罗尼亚·帕克·汤马斯画的，里面的文字呢是尼可拉·爱德华写的。因为是外国作家写的绘本，所以呢有一位翻译是郑如瑶帮我们把它翻译成中文的哦。如果你家里面刚好有这本书，可以先按暂停，拿来一边听一边看。还没有书的话也没关系，可以先听听看这本书可以玩什么游戏，聊什么事情。我们会把出版社的官网放在说明栏，想购买的话可以参考哦。小朋友，大人是不是都常常叫我们要有礼貌？但是你们有没有想过啊，为什么要有礼貌啊？之前啊，我也看过一些小朋友，他做了没有礼貌的动作，结果呢被爸爸妈妈骂了，他就跟爸爸妈妈说，这样很好玩啊，很好笑啊。的确，没礼貌的动作有时候好像真的很好笑齁。但是有没有人会因为没礼貌的动作而觉得很伤脑筋呢？那是有多少人会好笑，多少人会觉得伤脑筋？今天啊，这本故事是要带大家去森林里面玩哦。你们现在翻开啊，找到很多动物的那一页，你们仔细看一下哦。我觉得这个森林里面的动物好像都在生气跟吵架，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呢？首先你看那个狮子他在跟大家讲话的时候都是这样子，大家赶快来玩啦！我们一起去森林里面散步跑一跑好不好？天哪，找大家去玩是很好啦，但是一定要这么大声吗？然后你们有没有看到下面有一只熊，它跟小狐狸2个人都想玩那颗球，可是它看起来是想要跟小狐狸一起玩，还是想要自己玩？对，他想要自己玩。大熊就说，这个球给我，是我的。小狐狸也说，我也想玩啊，而且球本来就是应该丢来丢去一起玩，你跟我一起玩嘛。我不要，我要自己玩，给我。一起玩啦。我不要，给我。请问一下，这样子你们会想跟大熊一起玩吗？还有，上面还有一个很大的动物，是森林里面，不对，是全世界在陆地上最大的动物，有没有人知道是什么？对，大象。这个大象它其实很认真，常常在森林里面到处喷水。他就说，大家借过，我要来浇水了。我们在这边吃东西，你不要在那边乱喷水好不好？你们看，大象喷水滴到谁了？对，滴到旁边餐桌上面的犀牛啊、狐狸啊，他们在那边吃东西，然后旁边有人乱浇水，再浇到他们头上，这样大家会开心吗？而且啊，我发现有一些人吃东西，你看那个小猴子，它好好笑，它用它的尾巴挂在树上，倒吊过来吃东西。小猴子一边吃还一边说，你们看，我这样吃东西很厉害吧？小朋友，小猴子吃东西的样子感觉好可怕哦。那个苹果皮也飞出来了。
而且香蕉皮还这样子噗，而且他吃完的香蕉皮还这样子噗。喂，为什么要给我戴香蕉帽子？真的很好笑耶，他这样在上面吃东西，然后还乱吃，喷的到处都是就算了，还给一个动物戴了香蕉帽子。哇，小猪在旁边就这样子，喂，猴子啊，你不要这样乱喷啦！你看，我都会把东西全部放进嘴巴里面吃。你看我这样多棒！不过香蕉皮不能吃，丢掉！咻，啪！我不想戴香蕉面具。刚刚有一个动物戴了香蕉皮帽子，现在又有一个动物戴了香蕉皮面具，到底是谁这么倒霉呢？你们自己去看书吧。旁边还有个动物是这个喵，对，猫咪。猫咪就这样子，哎呦，你们吃东西小心一点啦！像你看我们猫咪吃东西都不会弄得脏兮兮的可是哎呦，虽然他没有吃的脏兮兮，可是他打个喷嚏，那个口水鼻涕全部都喷出来，哎呦，好恶心哦！请问一下，你们会想跟这些动物一起坐在餐桌上吃饭吗？我真的是一点都不想我虽然很喜欢森林，也很喜欢动物，但是这样大家都在吵架生气的森林，我才不会想来玩呢，也太不舒服了吧。如果是你们会想待在这样的森林里面吗？这时候就有一个动物出现了哦。这个动物呢，它全身黄黄的，身上还有一条一条黑色的斑纹，有没有人知道是什么啊？对，是老虎。那老虎出来要做什么他该不会也要做什么不礼貌的事情吧？我们翻书来看看好不好？小朋友，你们看，他有做什么没礼貌的事情吗？没有这时候老虎慢慢的走出来，就跟大家说：各位，你们不要再这样子了啦！大家都没礼貌，常常生气，常常吵架，这样子的森林，你们喜欢吗？不然这样好了，老虎我是森林之王，我想要来发起一个礼貌运动，大家都要一起来练习有礼貌。这时候好多小动物都说什么有礼貌有礼貌会比较好吗？老虎说要不然这样子好了，我先示范一下喂，小老鼠，你拿什么东西过来给我啊？小老鼠超级可爱的，它搬了一朵小花过来就说老虎大王，今天是你的生日，我要送你一朵花。小老鼠，你要送我一朵花，我好开心哦！小朋友，老虎大王来考考你们请问一下，有人送你东西，你觉得很开心的时候，要跟别人说什么呢？对，要说谢谢。哎呦，你们比我森林里面的动物厉害太多了。我们森林里面一堆动物不懂礼貌，不然这样子，可不可以请你们来教例如你们看旁边这个猫熊，你们有没有听到他们在吵什么啊？你们仔细听听看，猫熊他们为什么吵架，好不好？第一只猫熊拿到了竹子以后就说：喂，你看这根竹子看起来嫩嫩的，好好吃哦。另外一只猫熊一看到就说：什么？给我！喂，什么给你这是我辛辛苦苦找到的，给我！你很小气耶，分我吃也不行哦，给我！什么？你要吃你自己去找啦，给我！我才不要呢，你都找到了就分我吃嘛，小气鬼！给我！奇怪了，他们一开始明明就是好朋友，想要分享东西，为什么会突然就吵起来了呢？老虎说：哎呦，真是的，其实他们只要多加一个字，这个话听起来就会很有礼貌，才不会让人家觉得很凶。有没有人知道他应该要加什么字呢？
哦呦，哎呦，有人说对了，前面要加请。大猫熊，你们不要这样子吵架啦，你们试试看加请要不要啊？其中一只猫熊就说：真的吗？好吧，你那个竹子看起来好好吃哦，请给我好吗？听起来真的有礼貌多了，对不对？原本的猫熊也说：你这样跟我说话，我突然觉得开心多了。好啦，给你吃吃看。嘿嘿嘿嘿。老虎还说啊：猫熊，你看你们这样多好，一起有礼貌，天天心情好，变成好朋友，开心哈哈笑。原来啊，礼貌运动不是真的要去运动啦，是指啊，大家要一起来练习变得有礼貌。那你们要不要一起去森林里面教这些动物礼貌呢？可是我跟你们说，会越来越难哦。我们就看大家可以挑战多少个动物。就在这个时候，旁边又听到一个声音了，砰砰噗啾啪！啊，是谁在走路啊？我们翻过来看看好不好？你们猜是哪一个动物走路这么大声？对，是大象。大象本来就又大又重了，它的脚啊，如果不小心踩在那个泥巴坑里面，旁边的泥巴水都会这样啪喷出来。旁边的小浣熊就这样子，大象，你不要这样啦，你走路的时候小心一点。大象，你已经那么重这么壮了，不要走得这么快，小老鼠快被你踩扁了啦。你们有没有看到旁边有一只小老鼠，差点要被大象的脚给踩到？哇，这样踩下去，它就变成老鼠披萨。哎呦，这时候啊，大象就说：走路不能这样重重的踩来踩去吗？要不然小朋友，你们说我应该要怎么走会比较有礼貌啊？轻轻的走哦，好啦好啦。小老鼠，我要走过来了啦，走开！小朋友，如果你们听到有人叫你走开，你会开心吗？对呀，我一定也会生气耶。大象又说了，不能说走开可是我就要小老鼠走开，不然我会把它踩扁，变成什么老鼠披萨。要不然我要跟小老鼠说什么？借过。好啦好啦，你们怎么那么厉害啊？小老鼠借过。你们也太厉害了吧！你们看，大象听你们的话，跟小老鼠说借过。你们看小老鼠有没有很开心？有啊，小老鼠就说：吱吱，大象，你这样子好有礼貌哦，喜欢，谢谢你。哇，你们看，一起有礼貌，天天心情好，变成好朋友，开心哈哈笑。哇，大象也变得有礼貌了。但是这时候旁边有一棵树，突然听到一个声音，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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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砰！是什么东西掉下来了？我们赶快翻书来看看好不好？等一下，小朋友，这棵是什么树啊？哇，苹果树上怎么有这么多苹果通通掉下来？而且还把猫咪全部包起来。猫咪，你这样好像在包苹果睡袋哦。猫咪就这样子，喵！喂，我刚刚本来这样出来散步，怎么突然这么多苹果掉下来啊？而且这里有很多苹果还不能吃，怎么全部用下来了？这样很浪费耶！是谁把苹果摇下来的啦？小朋友，你们有没有看到是谁把苹果摇下来的？他长长的身体卷在树上，摇得太大力了，结果熟的苹果跟没有熟的苹果通通一起摇下来了。有人猜到是什么动物吗？对，是长长的蟒蛇。这时候啊，蟒蛇好紧张哦，它就这样子，怎么办？
我不小心咬太大力了，我不是故意的啦，可是苹果全部都掉下来了，而且小猫咪好生气哦，怎么办？怎么办？我要说什么比较好？啊，对不起哦，真的吗？一定要说吗？嘘，好啦好啦，嘘，小猫咪，对不起。嘘，哇，蟒蛇好勇敢哦！听完对不起，小猫咪也是这样子哦，喵，没关系啦，蟒蛇，你这样好有礼貌哦，喜欢。嘿嘿，一起有礼貌，天天心情好，变成好朋友，开心哈哈笑，真是太好了。哦，可是等一下，旁边又听到一个声音，这样子，哎呦，好挤哦！哦，你的屁股，哎呦，我的尾巴都被你夹到了啦！啊，发生什么事情？我们来看看好不好？小朋友，这个木头上啊，坐着一只狐狸在看书，旁边这个动物呢，它鼻子上面有一根很长的角，有没有人猜到是什么动物？对，是犀牛。犀牛啊，也在看报纸哦。可是你们有没有发现，犀牛坐着的姿势，哇，它把脚打得怎么样？对，它把脚整个打开耶。那请问狐狸这样还有没有位置啊？狐狸根本就没有位置了。这时候狐狸就说：犀牛，你这样我都快掉下去了啦！而且你的脚一直这样挤过来，都把我的尾巴压得很痛哎！哇，小朋友，犀牛这样子坐在椅子上，你们觉得有礼貌吗？好像没有哦。犀牛就这样子可是我也想坐在这边看报纸啊，我就不能坐在这边吗？要不然，小朋友你们告诉我，我要怎么做比较好？啊？我把脚收起来，不要打这么开哦。好啦好啦，狐狸，这样子你有好一点吗？哇，你们看旁边啊，犀牛把两只脚并拢，不要打开的，狐狸是不是就有位置了？而且狐狸看起来有没有变开心？有啊，狐狸就说：对嘛，犀牛，谢谢你开心。哈，真棒真棒！一起有礼貌，天天心情好，变成好朋友，开心哈哈笑。就在这个时候，听到天空传来吵吵闹闹的声音，是这样子：嘎嘎嘎嘎！是谁的声音啊？我们翻过来看看，是两只蓝色的鹦鹉。我跟你们说，这两只蓝色的鹦鹉啊，他们就像是森林里面的记者一样哦，会到处告诉大家森林里面发生的事情。可是他们讲话的方式会让人有一点不喜欢。他们飞过来跟其他的鹦鹉说：我跟你们说啊，我们森林现在在进行那个礼貌运动哦。对，要说请，没错，要说请，要说谢谢，对，要说谢谢啊，做错事情还要说对不起，没错，还要说对不起。你一定要记得哦，不可以忘记然后那个脚要并拢哦，不可以挤到别人。对，要走路要轻声细。不对，我们是鹦鹉又不用走路啊！你好好笑哦，你才好笑嘞！你们记得要礼貌哦，知不知道？这样子热心的去提醒别人是很好啦。你们看，旁边两只红色的鹦鹉看起来喜欢吗？旁边两只红色鹦鹉用翅膀遮住自己的耳朵说：你们说一次就可以了啦，我们会记得。你们讲这么多次，好烦好吵哦，不要这样一直讲啦。小朋友，你们在家里面会像两只蓝色的鹦鹉一样一直讲吗？有人说会，有人说不会啊。那你们自己去问爸爸妈妈到底有没有好了，好不好？
哎呦，真的有很多事情，我们只要慢慢的、清楚的跟别人讲一次，其实这样就好咯。如果他真的没有做到，我们再提醒他嘛，不然一直讲，听的人真的会觉得很烦呢。不然这样，我们一起来唱那首诗，提醒这2只鹦鹉，看看有没有人学会了，好不好？我们来数到3，一起唱给鹦鹉听哦。1、2、3，一起有礼貌，天天心情好，变成好朋友，开心哈哈笑。哇，已经会唱的小朋友很厉害哦。森林里面应该不会有不礼貌的事情了吧？我们赶快翻过来再看看吧。哎呦，这个地板上面怎么那么恶心啊？小兔子看着下面的小猪，就跟小猪说：端哟端哟，小猪，我来猜猜看你今天吃了什么？你今天是不是吃了橘子、花生、凤梨、苹果、椰子还有香蕉？小猪就这样子，小兔子，你怎么那么厉害啊？你怎么都猜得到我今天吃什么啊？你是不是看到我的肚子了啊？小朋友，你们知道小兔子为什么猜得出来吗？对，因为它把垃圾全部丢在地上了。小兔子说：小猪，你这样子真的很恶心耶，我们这样在地上跳来跳去，一个不小心跳到你的香蕉皮，我会滑倒耶。我等一下滑倒撞在地上变成兔子麻糬怎么办啦？还有你看这个，哎呦，小猪就说：可是吃水果本来就有很多地方不能吃啊！你看香蕉皮又不能吃，然后西瓜里面的种子也不能吃，凤梨头也不能吃，橘子皮也不能吃，不丢地上是要丢哪里嘛？小朋友，不然你们告诉我要丢哪里呀？垃圾桶。可是我们在森林又没有垃圾桶，就像你们如果出去野餐去那个山上跟海边也没有垃圾桶你们会丢哪里呀？带袋子，装起来。好啦，我知道了啦，谢谢你们教我。哎呦，还好有你们教小猪耶。你看。后来小猪跟小兔子真的拿了一个袋子，把果皮厨余种子通通装在这个袋子里面，这样地板是不是干净多啦？对嘛，不是只有对人要有礼貌，对环境也要有礼貌啊。因为一起有礼貌，天天心情好，变成好朋友，开心哈哈笑。不过说到吃东西没礼貌，你们还记不记得最前面有一只动物它吃东西也是超恶心的，超级没礼貌的，有没有人想起来了？哇，厉害，猴子！那你们要不要一起来教猴子我们翻过来看看吧。哇，你们看猴子吃东西的时候嘴巴张得大大的这样子，你们赶快跟我一起吃，哇，好好吃哦！哇，小朋友，猴子在一边吃东西一边讲话，嘴巴打得开开的，他吃的东西通通都喷出来了。你们喜欢这样子吗？小猴子他就是说这样子吃，你看这样子吃不是就会觉得东西很好吃吗？赶快啦，我们一起吃饭一起聊天嘛。你们吃饭怎么都不讲话？什么？你们说吃饭不能讲话吗？吃饭不能讲话？那吃饭可以把嘴巴打开，这样可以吗？也不行哦。好啦，大家都不喜欢，那我还是跟你们一样，把嘴巴闭起来好了。哇，你们厉害耶，也会教猴子咯。可是这时候旁边又听到一个声音，
对呀，猴子，你不要这样子吃啦，你等一下那个口水喷出来把那个感冒传染给大家怎么办？啊！噗！喂，小猫咪，你鼻涕都喷出来了呢。小朋友，如果你要打喷嚏的时候，应该要怎么做？来，你们告诉猫咪。好多好多方法。有人说要用卫生纸，有人说要用手掌住，有人说要用手帕，有人说要用手肘。哎呦，你们讲的都对。不管怎么样都要遮住，可不可以直接让鼻涕喷到人家脸上啊？你看旁边这只小猫就这样子，救命啊！我的脸上都是你的鼻涕，好恶心。真的是还好有你们来教这些动物耶，因为我们要一起有礼貌，天天心情好，变成好朋友，开心哈哈笑。等等，我听到旁边有个声音这样子，啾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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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啾，好像有动物在哭耶，是什么动物这么难过啊？我们翻过来看看好不好？小朋友，你们看，有一只蓝色的小鸟，看起来超级难过的，而且旁边还有3只小鸟，他们讲出来的话怎么都黑漆漆的啊？我听听看哦，他们说：“哎呦，你怎么飞得这么慢啊？对呀，你害我们比赛都输了啦！哼，你真是一只没用的鸟。”原来啊，小鸟他们有飞行接力赛哦，可是旁边这只小鸟好像飞得不够好，被他的朋友骂了。你们觉得朋友这样说他会不会很难过？3只小鸟啊，一讲完这些话，就发现他们的朋友在旁边好像好难过，都快要哭了。啾啾我们刚刚这样讲，是不是很没礼貌啊？啾啾，对呀，他也不是故意的嘛，这样讲好没礼貌，让我们的好朋友难过伤心，我们好像也开心不起来耶。啾啾，对呀，最近森林里面在那个什么礼貌运动，我们不要这样一直讲他的缺点啦，我们应该要讲一些优点，这样比较有礼貌嘛。不然我先试试看。啾啾，你不要难过啦，虽然你今天飞得慢慢的，可是我觉得你很努力耶，棒棒。第2只小鸟也说：啾啾，我也要。我跟你说，而且你其实上个礼拜都还不太敢飞，你今天就可以跟我们一起比赛了，我觉得你很勇敢哦，棒棒。第3只小鸟就说：对啊，而且啊，你都跟我们一起练习好久，你超级认真的，赞。哇，讲完这些话，他们有没有又变成好朋友了呢？有啊，我觉得他们下次啊一定会变得更棒。礼貌运动真好，因为啊一起有礼貌，天天心情好，变成好朋友，开心哈哈笑。我跟你们说，森林里面动物啊，感情越来越好了。这一天，大家在看书的时候，突然听到一个声音，这样子：喂，有没有人要跟我玩？我们一起来玩跑步比赛好不好？哇，是谁呀？我们翻过来看看。狮子，你想找大家玩是很好啦，可是你们仔细看，旁边这些动物，他们正在做什么？对，你看，旁边都是一本一本的书，还有一些动物手上都拿着书。你们猜，这一个区域是大家约好要一起来做什么事情？这是大家要一起安静读书的地方。请问在这种地方可以这么大声吗？不行啦。猴子就这样子，狮子，我们挂一个牌子在这里，就是要提醒大家，这里是要安静的地方。你这么大声，很没礼貌耶。
安静的地方哦。可是等一下，那在安静的地方要怎么讲话啊？小朋友要怎么讲话啦？哦，要这样子讲话是不是？好啦，我知道了。哎呦，狮子还是做得到嘛，还好有你们示范给狮子看哦。太好了，因为一起有礼貌，天天心情好，变成好朋友，开心哈哈笑。哇，最后一个动物来喽！我跟你们说，这个时候啊，森林里面的动物几乎全部都变成好朋友了，只有一个动物，它还是自己一个人玩。你们翻过来看看是谁？对，就是大熊。大熊呢，抱着这颗球就说：哼，我才不要跟别人玩呢。哼，我也不用有礼貌。哼，有礼貌就要分享，我才不要。哼，一个人玩也很好啊，我觉得也不错啊。我觉得好无聊哦。虽然我从小狐狸那边抢到了球，可是一个人抱着球好无聊哦，怎么办？小朋友，如果我想跟大家一起玩，我要把球自己抱着，还是跟他们分享？是哦，可是跟他们分享，他们真的就会跟我玩吗？会吗？好吧，既然你们都说会，那我去试试看好了啦。这时候啊，大熊带着球去找动物们说：那个，我想要把球跟大家一起分享，你们可以陪我玩吗？你们猜，动物们有没有跟大熊一起玩呢？大家就说：大熊当然好啊，你这么有礼貌，我们最近有那个礼貌运动耶，因为一起有礼貌，天天心情好，变成好朋友，开心哈哈笑。哇，真的这样子开心多了嘛。像铃铛姐姐啊，如果买了食物买了玩具，也最喜欢拿给大家一起玩了，自己一个人吃自己一个人玩一点都不好玩。哇，小朋友，现在森林里面变得超级有礼貌，我们再翻过来看看，这样子的森林你有没有比较喜欢呢？哇，我真的好喜欢这样子的森林哦！你们看，猫熊一起吃着竹子，真可爱。哎呦，鹦鹉啊，也是在上面静静的看着大家，没有一直叽里呱啦。而且你看小猪，现在它吃东西都会怎么样？把垃圾装起来。还有猴子，它也不会再一边吃东西一边讲话了。哎呦，大家都变得好棒好可爱哦！你看老虎在旁边啊，抱着浣熊说：嘿嘿，浣熊，礼貌运动成功。嘿，小朋友，森林里面的礼貌运动成功了。那你们家需不需要礼貌运动呢？你们家有没有不礼貌的人啊？我跟你们说，其实不是只有小朋友需要练习有礼貌，我觉得啊，也有很多大人需要练习。所以不管是大人或是小朋友，都可以互相提醒哦。下次啊，如果你有成功教大人有礼貌，就可以跟他一起唱这首歌。我们再来唱最后一次吧，1、2、3，一起有礼貌，天天心情好，变成好朋友，开心哈哈笑。嘿嘿，今天谢谢小朋友跟我一起看书。如果你很喜欢这本书，可以买回家看哦。那我们会把资讯写在说明栏之中。可是如果你现在还没有办法买书，也可以先去图书馆找。说不定啊，你还可以在图书馆找到其他好玩的书哦。好，虽然故事讲完了，但是节目还没有结束哦。因为呢，现在我要来回复评论区的留言了。不过啊，这边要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哦。我们发现那个评论区啊，它那个日期会乱跳
虽然啊，小鱼姐姐、铃铛姐姐、露露姐姐，我们都会互相提醒说我们念到哪一个小朋友，接着要从谁开始念。可是有时候他真的会乱跳，或是没有显示出来。如果你发现我们都没有念到你的留言，绝对不是我们故意跳过哦。哎呦，这几次发现我们自己都很紧张，都很怕有小朋友留言，然后以为自己被跳过了。好，那这次留言超级多。因为我们真的很久没有更新所以也是我们自己造成的啦。好，所以我这一次呢就是有整理了一下。首先呢就是有很多小朋友都想跟我们告白还有就是很多小朋友啊都会说啊很爱我们啊，很喜欢我们的故事，说我们的故事很好听很好笑，我们也很开心哦。那铃铛姐姐现在也会一一跟这些小朋友说谢谢哦。有小林，还有邱思璇，还有幼宁幼珍，还有雾峰的亮亮，台北的张燕乔，台中的轩轩，还有高雄5岁的陈立轩。接下来呢是慕言，还有庄爱琪，还有第2次留言的维新跟彩妍不好意思，上次好像念成彩信了，不好意思，对不起。还有彤彤跟陈柏伦。最后一个是 Perry Xu 吗？还是 Jenny？ 可能一个是妈妈的名字吧，是不是？哎呦，总之上面这些说很喜欢我们的故事，我们故事很好听，好说爱我们的这些留言，我们都有收到哦，谢谢大家。那还有一些呢是想要告诉我们你自己最喜欢哪一个故事，我们也很喜欢这样子的留言呢。哇，像有一个小朋友居然刚好就叫做雨欣，跟圣诞小公公一样耶。新竹的乐乐啊说他最喜欢野猫军团跟包姆与凯罗，而且他跟弟弟发子都要给我们100颗星星，加起来总共200颗哦，你算数很好哦。还有一个秀秀，他也很喜欢圣诞节的2个故事，谢谢。乐天也是最喜欢野猫军团吃蛋糕，也很喜欢画画。子毅也是喜欢圣诞小公公跟巫婆的圣诞礼物。恩雅最喜欢包姆与凯罗的天空之旅，还说我们超漂亮，谢谢你哦。曾轩轩的话是喜欢野猫军团跟独角仙武士系列千锋的话，高雄的千锋最喜欢乱七八糟的口袋，尤其他觉得小鱼姐姐说到雅丽被所有东西压住那边超级好笑的。雨晨雨熙呢最喜欢露露姐姐咯，而且还很喜欢那个巫婆的圣诞节礼物，特别给露露姐姐10个爱心。还有雨晴也说超级喜欢我们的风格，还许愿说要讲金银岛，最喜欢包姆凯罗天空之旅，动物高手节能去。哇，谢谢你小雨。那也有很多人会提供我们一些其他的心得想法哦。轩轩说听到我们的声音就觉得我们很漂亮这么可爱，听声音就觉得很漂亮哦。哇，台北的和和在上个月有到儿童新乐园遇到我本人说故事，还说我很漂亮，跟我拍照怎么这么可爱呀？呵呵 ，Hello， 希望我下次去台北也可以再遇到你哦。雨熙除了最喜欢野猫军团的故事，他还说长大以后要加入我们的团队一起说故事。哇，真的很棒耶！我们也很喜欢这个工作，而且雨熙还有参加我们的读书会耶，希望你觉得好玩哦。还有台北的静腾，他说他从幼稚园听到3年级了，哇我们有讲这么久了吗？然后维汉说他最期待阿凡达。你是想要听阿凡达的故事吗？我最近真的去看完阿凡达2，我好想要讲阿凡达2的心得给你们听哦，但是会不会爆雷啊？不过你们小朋友可以去看阿凡达吗？好，不然我觉得我来讲讲看阿凡达的心得好了，但会放在心得海。陈安呢，他也是说小鱼姐姐我爱你，最喜欢包姆与凯罗的天空之旅了。然后这边有一个我觉得好好笑哦，有一个小朋友留言他说他是小丽，他回来了，然后他说呢他的姐姐丽欣真的很鸡婆，然后他比较喜欢他的哥哥陈立克，然后哥哥在隔天也留言说谢谢你们的陪伴首先你们的名字很特别，然后小丽你居然还偷偷的讲姐姐的坏话，太可爱了吧，我觉得有点好笑啊。好啦，像鸡婆就听起来可能会比较不开心，我们如果要用比较有礼貌的方式可以怎么说呢？你可以说你的姐姐丽欣很热心，你的姐姐她只是很喜欢关心别人啦。那如果你觉得她关心的太多了，你可以提醒她好不好？
还有小弯弯，他听完圣诞小公公以后，想告诉我们家里有新的微波炉了。你该不会觉得这个微波炉是圣诞小公公送的吧？还有最后啊，还有一些许愿系列，例如说呢，就有2个小朋友许愿说想要听到屁屁侦探、小布丁还有恩宝。屁屁侦探可是屁屁侦探我真的不熟我有空再找来看看好不好？可是因为我们总部还有一些绘本没有讲完那另外呢，野猫军团也是好多人许愿，像新竹的阿燕，还有艾利克斯小兵，还有台北的咪酱，彰化的 Momo， 哇，都许愿说还想要听到更多的野猫军团例如说什么大海怪啊好啦，可是我们家目前就有吃蛋糕，我再去找好不好？哎呦，不过咪酱你12月12号生日，我现在看到已经来不及了。下次如果有人希望我们祝生日快乐的话，可能要直接传讯息给我们啦，会比较快，好不好？然后也有一些人许愿，就是其他的绘本，像何艺柔，他想要听为什么不能等一下。我好像听过这本书，但我还没看过，我也是再去找找好吗？还有君宁，他想要问可不可以讲小兔子的故事书。今天这本刚好就有小兔子哦。还有子环，他说他想要听奇鱼王的故事。奇鱼王是什么故事？我听过麒麟王啦，没有听过奇鱼王我一样再去找找看那这次呢，希望我们快一点更新的，我觉得比较少了耶这次还有人许愿说想要听大排长龙系列，像可晴大排长龙系列好像也常常听到有人讲我也是先记下来再去找找看咯。那这次还有 Kimi 跟 Red Chen 都说希望我们可以快点更新我发现现在叫我们快点更新的留言已经少很多了，大家是不是知道再怎么样叫我们快点更新也都没有用不是，为什么我们最近就是真的更新的很慢？因为我们已经开始走到台湾各个地方去讲故事给大家听了。我们最喜欢讲故事的形态，还是直接跟小朋友可以面对面，可以听到你们的声音，听到你们的回答。所以我们会想把比较多的时间，然后出去外面讲故事给大家听。那你看，台南5岁的米米也是希望我们去台南讲故事，然后新店的乌迪又希望我再去台北讲故事，还有古亭的东东，哇，听到都不想下车了。说到这个，1月8号小鱼姐姐就要去台北讲故事了，不过你们听到这一集节目的时候，可能已经来不及了。不过别担心，接下来就会换铃铛姐姐去北部咯。然后你也是12月21号生日，来不及了，下次记得要传讯息给我们哦。最后还有一些人问了问题，例如说喵喵，他就问说为什么小孩不能喝酒？我跟你们说，酒精呢是会伤害那个脑神经就算大人脑已经长好了，但是常常喝酒的话也会变得有点神志不清，就是看起来头晕晕，然后晃晃的，就没有办法思考事情。所以像喝了酒以后去开车是非常危险的事情绝对不能这样做。如果你们身边有大人喝酒了以后还要开车，一定千万绝对要阻止他那因为小朋友的脑还在成长，如果小孩喝酒的话会损害脑神经，然后你们的脑袋可能就会变笨，这是很严重的事情小孩千万不要喝酒然后旁边还有一个说，你知道什么是菇吗？答案是有一个板子上贴贴纸到底是什么我好想知道然后这边呢有一个小猪妹，她说她觉得越王的王后因为是怕国王不喜欢自己，所以呢就把那个西施赶出皇宫。小猪妹留言的这一个心得应该是新德海那边西施的故事，推荐大家去听听看，我自己觉得西施的故事很好听。然后越王呢不让西施回去越国，对，我也觉得他是因为嫉妒，他怕越国的国王不喜欢自己，所以不敢让西施回去，我也觉得你讲的没错最后一个是阿宝跟雷梦想要谢谢我们，而且阿宝还问说，他说小不点卡卡姨真的很善良，可是为什么大人就是觉得鳄鱼好可怕呢？然后雷梦也问说，为什么大人要抓鳄鱼做东西，明明小朋友也很喜欢鳄鱼
大部分的人类只要看到那个动物的嘴巴很大，牙齿很尖，大部分都会害怕，因为会联想到这个动物可能会咬到自己，伤害自己，吃掉自己，所以大人呢才会觉得这些肉食性的动物很可怕。然后为什么人类要抓鳄鱼来做成东西呢？因为那个鳄鱼的皮很厚，人类就会想利用鳄鱼的皮可能来做成皮包啊、皮夹、皮鞋啊之类的东西。好啦，这一集呢，虽然评论多达52个，可是铃铛姐姐很努力的用最短的时间把大家的评论都回复完毕啦。那在这边啊，顺便跟大家预告一下，铃铛姐姐啊，刚刚有提到我们从去年开始会变得越来越少更新，是因为我们会开始走出去讲故事给大家听。那我们3个呢，通常都会选择在公园，然后找一块很大的空地，只要你有空都欢迎来听故事，然后可以跟我们拍照啊，或是来看看我们长什么样子，也让我们看看平常听故事的小朋友到底都长得有多可爱呀。来跟我们打声招呼哈。那我们第一季就是1到3月会去的地方几乎都已经排出来了像现在1月8号就是节目上架的这一天，小鱼姐姐在台北，露露姐姐在台中。那接下来我们还会去什么地方呢？像铃铛姐姐接下来会去虎尾，还会再去可能基隆、台北那边，也会去埔里哦。然后2月19号我确定会在内湖讲故事，这一场是已经确定的。还有彰化跟东部我也会去看看，可是东部我真的还没有决定要去哪一边，因为我要找我能够抵达的场地齁。那再来露露姐姐呢，过年的时候会去南州，那接下来她还会去嘉义跟屏东讲故事哦。小鱼姐姐的话呢，过年也会留在高雄，跟铃铛姐姐一起有一场野餐故事会。如果过年刚好有回来高雄的小朋友，欢迎一起来找我们玩。那接下来小鱼姐姐也会去台南、台北，住在这些县市的小朋友，如果想要看到姐姐真人讲故事来跟我们打招呼、拍照、一起玩的话，记得就是请爸爸妈妈再锁定我们的粉丝专页齁。好啦，最后我们是个专门承办故事活动的团队，平常在高雄讲实体故事，现在有线上互动故事，不管呢是共学团、生日 party、大型的故事活动，甚至说故事培训讲座，我们都有丰富的经验。如果你有以上的需求，或是有问题想和姐姐们讨论，甚至给我们建议，欢迎到放星球的脸书或 LINE 留言给我们哦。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节目，欢迎帮我们留个5星评论，并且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只要有越来越多小朋友因为放星球而喜欢看书，就是我们制作节目的最大动力啦。我是放星球的铃铛姐姐，我们下次再一起看书吧，拜拜。